怎么样啊？最近耳朵还堵吗？堵不什么堵的，这2天有点咳嗽。哦，倒是昨天好像是还好，没咳2声，那2天就睡觉前咳得可厉害。你吃的别太凉了啊，就冰箱拿出来的东西别吃啊。从来不敢吃，就是昨天吃了2口西瓜。那不行，你把这冰箱里边的西瓜拿出来以后，一定要放到常温状态下才能吃啊。现在天气热，你拿凉的一激就容易出现这种问题，就受凉了。吃了凉东西以后，它那个胃的那个血管一下急剧的收缩，你肠胃本来就不好，你在这方面你一定得小心啊。因为我听您说这2天有点咳嗽，可能就是受凉了。我一看你那舌苔也是啊，舌苔也是白白厚厚的，可能还是吃的不太对劲了啊。